对吧？哎，10月看了过节的话，我去挖了鱼腥草，觉得我那边不觉得10月前我的先用啊，看过多有个月个多么个好个，应该看起来好的了，我去挖些哈，那用起来好不得？看的好的回家，我过多的回家。应该有点。弟弟，来了有鱼腥草挖。我等会儿我终于从那个空里去挖。俺带到那子去，准备挖鱼去嘎。呀，我这挖鱼腥草，挖鱼就为了啊，这一片都是我们家的芋头，已经挖了这么多了，还没有挖完，还有一大半没挖完。那边有草的那些地方就是没挖的，那个叶子已经枯死了。拿个锄头，我们水库下面的这个水沟里面，现在没下雨，这个水沟就是干的。要下雨了，就水沟就很大的水。一般那个鱼腥草都长在水沟旁边。这个好小，山上长的太小了，这个。这个全部都是鱼腥草，这一片都是，这个沟里面一直到下面，一直到下面那里全是。这个东西很难找到的，只有老爸老是在山上这边放牛的，他就经常有碰到。要特意去找的话，基本上是找不到的。你低一点，来，把它一疼了，一下子就好了，那我们回去吧。啊，你来炒草啊？不是不。等开就往炒高说哇。你给我先围起不到一个细个搞得学起来的啊。这一片是芋头，然后那个苗全部都干死了。这一片就是香芋，那个苗还没有干，所以说就没有什么草。这一边的苗干死了，就全是草。爸爸挖好的芋头在这里呢，还没有开始粘泥土。哎妈，今天杀鸡去，儿子那挖的鱼腥草去。我现在肯定是烧的鱼腥草有点好久，我才记得。刚好我去挖鱼腥草，在路上碰到这个爷爷去卖凉薯回来，我把钱给他。哪年节这就买一点，你就不要抛开点呢。抛开节我都买，我挖都挖得爱的。挖。现在这2次个我，你吃3天吃3天就好了个。半天呀，吃完之后到后头给他吃完，再给吃隔天。来，这个。哦，这个跟排骨汤。真搞啦！昨天去挖的呀。我第一次见这个东西。香不香？听他们说折耳根很臭。好像也没有臭味啊，也没有传闻说那么臭啊。很好吃的。怎么没有臭味了？为什么？炖汤炖熟了呀，它就没那个腥味了。确定吃的能好吗？试一下嘛，反正又没什么影响，对不对？哎呦，烫！是的。爸爸也有啊。爸爸昨天看了，看到现在不知道啊，都吃的了，都吃的也有。谢谢妈，一锅炖出来一家吃。刚好老爸也感冒了，老爸也咳嗽。没有臭味了，还可以啊。生病太久了，感觉我一天浑浑噩噩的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好。去化验了，检查了，也没什么问题，血也没有炎症，就个阿西霉素和那个不是，就喝了阿西霉素，因为支原体感染嘛。不上学在家，从早闹到晚，2姐妹跟那个鸡是一样的吵。你做什么？你来妈妈了对吧？开始黏人吃喝了，要睡午觉了吗？不是。不是啊。那吃不吃这个？让爸爸给你端一碗好吗？你喝不喝这个汤？要。好，爸爸给你去打。